那寒性咳嗽的话，它的分泌物、鼻涕跟痰都会是比较透明、比较稀，它比较像是一个慢性问题，它可能是气喘或是过敏。开始发现说你的咳嗽跟痰啊是有点浓稠的黄鼻涕，伴随有些喉咙肿痛的情况，这个都是热象。坊间的止咳偏方百种，对，有的人炖什么冰糖雪梨啊，烤橘子来吃啊，喝杏仁茶。想问一下蔡医师有没有效呢？以下何种行为对于夏季感冒没有帮助 ？A. 洗冷水澡 ；B. 电扇对墙吹 ；C. 开除湿机。会洗手。洗冷水澡来讲，刚刚露西派说是不是有强身健体的功能？确实有这个说法，因为我们洗冷水澡的时候，周边的血管会收缩，所以它会把血液打回到我们的心脏，那心脏就要用更多的力气去射出我们的血液嘛，这个是可以去训练我们的心肌。但是呢，对于已经感冒的人来讲，他的体温不应该再有太多的变动，因为体温有比较多变动的话，其实你的病原菌会比较容易再入侵到你的身体里面。那如果说你已经是有个年纪了，中老年，那你的血管啊、心脏可能都开始有点没力，或者说有一点血管硬化，那就比较不适合再用冷水澡方式去刺激你的身体。对。那如果是电风扇，我们直接对着人吹啊，其实像中医的观念，这是一个风邪的概念，产生我们所谓的外感症状，也就是俗称的感冒。那以除湿机来说呢，因为其实台湾亚热带环境，它其实非常的潮湿，对，潮湿的环境它可能会有一些病原菌跟细菌容易滋生，那甚至空气中可能会有霉菌的孢子，所以可能会去让我们的气管跟支气管更容易敏感，产生咳嗽的问题。好，想帮大家询问一下，因为坊间的止咳偏方百种，对，有的人炖什么冰糖雪梨啊，烤橘子来吃啊，喝杏仁茶。想问一下蔡医师有没有效呢？我们的咳嗽其实有分寒咳跟热咳，这个其实也是中医的观念。那寒性咳嗽的话，它的分泌物、鼻涕跟痰都会是比较透明、比较稀，比较不会很粘稠。那可能会有一点点喉咙痒跟一些怕冷的症状。在西医来讲，它比较像是一个慢性问题，它可能是气喘或是过敏，或是有些人是慢性肺病。但如果说你是开始发现说你的咳嗽跟痰啊是有点浓稠的黄鼻涕，或者甚至有一点绿绿的鼻涕，这个就是有点热性的症状了。那如果说你在伴随有些喉咙肿痛的情况，这个都是热象。对，那以热象来讲，它其实就是西医的观念认为它是一个急性的感染，像是细菌跟病毒都有可能产生急性的感染。那如果说刚刚提到说，到底梨子或者是对这些东西，梨子的话，它其实是一个干寒的水果，所以它对于热象是有帮助的。对，它可以去润燥滋阴。所以像刚刚很多朋友讲说，我们是不是喉咙会烧瞎啊，或者是突然锁喉？那这时候就可以用像是我们的梨子或者是甘蔗汁或莲藕汁，这些都是干寒的，它都可以去帮助润燥跟滋阴。对于我们节目内容有任何的疑问，都可以上医学大联盟粉丝页了解，也可以上 YouTube 搜寻医学大联盟，有我们的频道里面各种的影片、各种的知识，全部都可以重播再看，让你记得一清二楚。也要记得准时收看医学大联盟。